第十二课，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儿吧。Lesson 12. Leave the important items with me. 你好，欢迎跟我一起学习 HSK 标准课程第三集。我是高贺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第十二课，课文一。我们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反常的事情。Something really unusual, even almost impossible happens. 今天我们就来学习一个这时你可以用的汉语俗语 ,common saying. 太阳从西边出来。这句话里有两个生词，太阳、西。我们先来看第一个。太阳 ,sun, 跟我读太阳，太阳。今天是晴天，晴天的时候有太阳。昨天是雨天，雨天的时候没有太阳。让我们看看这个词怎么写。第二个词是西，西是一个方向 ,direction。我们学过北方、南方，你还记得吗？这是北方，这是南方。北京在中国北方，上海在中国南方。上边是北，下边是南。那左边呢？左边是西 ,west, 跟我读西，西。右边呢？右边是东 ,east, 跟我读东，东。非常好。下面看这个图片。这是学校，这是大卫家。大卫家在学校的哪边？大卫家在学校的西边。超市在学校的哪边？超市在学校的东边。医院在学校的哪边？医院在学校的北边。公园在学校的哪边？公园在学校的南边。每天早上，太阳从哪边出来？对，东边 ,east。
所以，如果我们说太阳从西边出来，你知道是什么意思了吧？ Something impossible happens. 比如，一个人总是迟到，但是今天来得很早。我们就可以说，你今天怎么来这么早？真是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说这句话时，常常有开玩笑的意思， a sense of joke。让我们看看这个词怎么写。下一个词，生气， angry， 跟我读，生气，生气。你上班迟到了，经理很生气。你把爸爸的生日忘了，你觉得他会生气，但是他没生气。你做错了事情，朋友生气了，你想让他不生气，可以说，这件事我做错了，你别生气。让我们看看这个词怎么写。好，大家再看一遍我们今天学习的生词，跟我读，太阳，太阳，西，西，东，西，南，北，生气，生气，很生气，没生气，别生气。很好。我们每天8点上课，小丽7点到教室，小红9点到教室，他们谁早谁晚？小丽早，小红晚。可以说，小丽7点就到教室了，小红9点才到教室。就 indicates that in the speaker's opinion, the action happened early, or went on smoothly, or fast. 才 indicates that in the speaker's opinion, the action happened late, or went on slowly, or unsatisfactorily.从莫斯科去中国，坐飞机要10个小时，坐火车要1周。用才和就怎么说？从莫斯科去中国，坐飞机10个小时就能到，坐火车1周才能到。
我晚上十点睡觉。小刚晚上十二点睡觉。可以说，我晚上十点就睡觉了。小刚晚上十二点才睡觉。小刚每天都是十二点睡觉，但是今天十点睡觉，比平时早。也可以说，小刚今天十点就睡觉了。下面我们来看看图片，用才和就完成句子。一，我二十分钟就写完作业了。他一小时才写完。二，我十点才下班，他五点就下班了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听课文。听课文的时候，想一想，经理为什么会生气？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？怎么了？你怎么这么早就要睡觉了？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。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。有事吗？经理生气了，他告诉我，明天八点不到，以后就别来了。经理为什么会生气？因为男的总是迟到。好，我们再一起读一遍课文。读课文的时候想一想。一，小刚以前几点睡觉？二，小刚明天几点要到公司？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？怎么了？你怎么这么早就要睡觉了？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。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。有事吗？经理生气了，他告诉我，明天八点不到，以后就别来了。好了，我们一起来回答问题。一，小刚以前几点睡觉？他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。二，小刚明天几点要到公司？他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。非常好，下面我们跟着录音再读一遍课文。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？怎么了？你怎么这么早就要睡觉了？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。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。
有事吗？经理生气了，他告诉我，明天八点不到，以后就别来了。好了，现在你能用你的话说一遍对话吗？小刚今天睡得很早，他以前都要12点以后才睡觉，他明天8点就要到公司，因为经理生气了。经理告诉他，明天8点不到，以后就别来了。我们来做练习吧，选择合适的词语填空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答案。一，今天是阴天，没有太阳。二，我忘记写作业了，老师很生气。三，我家西边有很多树。请用才和就回答问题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答案。一，他昨天几点回家的？他昨天12点才回家。二，他什么时候开始学的汉语？他5年前就开始学汉语了。今天我们学习了常用的方向，东西、南、北。课后说说你家的东边、西边、南边、北边都有什么？我们下次见。